对对，这么简单的，没加水啊，水没有，水都没有，都没有，盐焗一鸡，焗鸡鸡，没加水，对呀，没水，看一下，看一下 ，OK， 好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好，还好我们是小班制，对，小班制比较好一点，好，开火，嗯，好。所以两道菜，两道菜，这两个锅一样的对吧？一样的，一样的。因为我这个都是用大锅比较方便一点，嗯，量多嘛，就做烤麸的吧。烤麸，这个，烤麸我放点油啊，放油。那烤麸在你知道的，哎，不好吃。在上海的话，如果我们在饭店里烤麸是油里炸的，嗯，大油锅炸的，那这太不健康了。因为不炸的话，这个烤麸不好吃的，所以我现在是要放点油。烤麸很吸油的，对。然后现在我就这样。好，然后这个就是香蒸木耳，黑木耳、香菇，香菇，还有什么？金针木耳、金针木耳、金针菜。烤麸要泡多久啊？烤麸我买回来是湿的，就不需要泡的，就切成一小块一小块，水里煮一煮。哦，他买回来是一大块，因为烤麸有两种，一个是干的嘛，有的是干，你就不要买干的，买湿的。我就买那个真空包装湿的。哦，不用湿。然后就放酱油。对，这个就是酱油，生抽。生抽，家里没老抽就放生抽吧。嗯。所以加一点盐，有这个有。对。为什么这个是啥？这个对吧？是老抽。这个是老抽，但是又带一点甜的，对不对？哦。是不是？不是蚝油吧？哎，这个可以少。不是蚝油吧？这不是蚝油。哦，是老抽。这个是啥牌子啊？这个是。没见过。哦，Swiss很少哦。所以跟我们的酱油膏不一样嘛，然后再放冰糖，跟酱油膏不一样，跟酱油膏不一样，哦，比可能比较稍微甜一点，有一点甜，可是要不然你可以先那个什么老抽，这个其实我们来说也可以，好，这个就这样，这个五谷杂粮嘛，哦，放在上面，哇，好简单，不用这样，这样真的很简单，这个锅啥也不用搞，对呀，45天以后，炒也不用炒。啊，健康呀，你看，你不是明天开始吗？你不是明天开始吗？可以讨论，可以讨论。好，哇，好嘞。哇哇，四道菜，然后太快了，然后这里烧饭，一道、两道、三道、四道就可以了。烧饭吧，好不好？烧饭，烧米饭吧。这个米饭，你这个锅烧过米饭吗？没有烧过米饭。没有。哎，我家都用那个锅煮饭。这个像煲仔饭一样。这个饭烧的嗯，好好吃，很香。哦，这个米你是要用这种米啊，长的米啊？米啥米？香米。你用多少水啊？两杯，杯子里两杯在那边。为什么要用长米？白米都可以啊，长米长米，你买什么米就什么。对。一般煮那个煲仔饭，香的香米比较好。对，香米比较好。不用进水哈。就是那个叫磨。不用泡水的，香米就洗好就好。对，不用泡水。洗干净就好了。其他米没够，两杯吧。两杯米，两杯水。哦。两。就这个。你用哪个容器装米的？你用哪个容器装水？装水。好。我都没有量。好。你都不量，我也是大概的。我跟水。不是，没有办法量。不是，我不量不行，没有煮饭。我这个锅可以不量。我这个锅不行，我说饭不行。我电饭锅还要擦手指，这个锅不用擦手指。可以吗？就米米多一点。还是量一下比较好。一杯一杯，对，哎呀，好，写到了，就这样说吧。以后自己出去收，先中国的吧。那我先发觉是要量，我以后说什么是多量，这样跟人家说就方便。哎，因为你大概，人家不会做的那种很恐怖的，不知道怎么大概怎么办。中国是中国，对中国，先都是中国，全部都是用中国，不要大火。先中火，然后关小火。对，先中火。不会是有没有很简单？太厉害了。